这啥呀？这是！他是中国的散打一姐，凶猛进攻踢碎对手8个肋骨，裁判赶紧阻拦，险些闹出人命。好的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那么这场比赛没有错，中罗对局，我们的中国散打一姐厄美蝶大战来自罗马尼亚的科琳娜。双方选手一上来对拼的很凶啊。那么听这个名号你就知道啊，我们的厄美蝶是散打一姐，核心技术呢一定是散打了。而对手作为罗马尼亚的天才女拳王，今年才27岁。哦呦，这一脚踢得很凶啊，是一位踢拳高手，而且在罗马尼亚已经是拿到了一个拳王金腰带了。我们的厄美蝶呢，则是中国散打女子组的冠军。好，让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对拼，又是连续的踢击。这3下啊，要搁我已经倒在台上了。厄美蝶最好是跪着求我，都不要死。好的，6摔。这一场是自由搏击啊。我们来看一下。膝都可以使用，但是呢不主张摔。就是手动的夹紧的摔。不允许手动的摔，但是精品摔可以。对。在过去啊，这科琳娜是欧洲的直模冠军，战绩相当的辉煌。不过感觉到今年这个有点像好像是滑板。那可以推。刚刚不对。这个特赛的是中国散打运动特有的这个技法，一般外国人呢很少使用手的，所以要做针对性的训练。然后这个就是 Karina 完全没有做训练，也不知道厄美蝶会做这个。到现在他还是不知道别的人做。对，如果平时没有训练的话，他完全防不住侧拍。好的，距离第1回合结束还有1分钟左右，连续的搂抱试图减缓我们厄美蝶的进攻。厄美蝶这一场的打法很有意思啊，也是连续的腿部高扫、高中上3段的进攻啊。我觉得打的也是克琳娜有一些受不了了，这踢拳踢的太凶了，这出腿啊出的太凶了。对，好秒。对。又是一个侧踹。或者正拳。那因为这厄美蝶是散打选手，就在摆拳有时候会搭配，可以看一下。看这个摆拳总觉得这个力度没有完全发挥，对，就是比较用掌去打，就这样这个全力没有发挥，对，像刚才是可以上手。那是因为这个头部没有压好，让这个南方选手才离开了。他距离有点远，这个意识。那厄美蝶的。好的，第1场比赛正式结束。第1回合，我们的厄美蝶也是直接起翻压制住了这个科琳娜。来看一下第2回合能不能 KO 掉对手。好的，让我们来看一下第2回合，依旧是重拳起手。厄美蝶这一场比赛的这个思路非常清晰啊。厄美蝶呢善于这个侧闪加旋转，所以让好选手无法出征。厄美蝶速度是这样的，他打完就会旋转，转不角度。实际上拳击选手也有这种做法，像一个 pivot 和一个旋转的动作，是在科琳娜的身上并没有见到。对，厄美蝶用的大概的一个侧。因为厄美蝶有这个侧泰，所以这个科琳娜的就基本上进不了身。他不知道怎么突破他的厄美蝶，因为这个想转角度，我就是向侧边跨完一步，对，漂亮。这个可以应该连续起手，他们打到1拳以后又接着打下一个，就是很说这个失状。那么科琳娜在这一场比赛也是尽可能减缓自己的进攻啊，采取了一个灵活战术，想消耗一下我们厄美蝶的体能。
鄂美蝶怎么能看不出来呢？也是停下了手头的进攻啊！你过了我再揍你。这个只是散打选手特点啊，因为屁股硬硬的对方因为想做侧跳，哇，看相当的漂亮，把前面身体全部加进去，然后呢，南方选手虽然是拳击冠军啊，但是在这个鄂美蝶的面前呢，似乎有点没有招架之力，而且他自己的拳法没有打出来，没有打出来。他的拳只用他的手臂也轻轻挥动，没有把身体的力量做出来啊！你看他这样手臂在做飞拳，完全没有重力。这个鄂美蝶的这个质量差非常多。鄂美蝶做吸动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向天无拉没有威力。哦呦，真的是可惜了！刚才连续的砸拳啊，感觉是有机会干掉这个克丽娜的。好的，让我们来看一下第3回合。克丽娜。他现在在美国是靠这个侧跳，还有他露身体力量的一个全力组合，已经重创了别人。好，每一下都伴随着他的叫声跟这个欢呼声，膝盖上去了。没补啊！今天已经补一些，就要赢。这人家有个做功课，因为他找到这位选手的视频，有从我帮他找了一下，就把他丢进来了。感觉这场比赛要出一个 KO 的话，可能是不大容易了。现在来看的话，打点前2回合都是我们鄂美蝶的优势局。看一下最后1回合，克丽娜有没有可能踩油门，直接是爆冷打拳啊，打一波小爆发。这侧踹既可以进攻，也可以防守。对，而且侧踹这个大腿会伤到这个膝盖，所以那个南方选手要小心一点。这样踹这道菜是很大的功。所以南方选手不太知道怎么进攻了，对，不知道接着摔这个东西。可以吸攻。对，好，我看起来也是没有问题，也这个鄂美蝶吃下来了。但话讲回来呢，中国的这个散打运动员在吸的训练上其实是少，比较少。对，无论是进攻还是防吸都有欠缺，还不是很好。对吸的运用还有吸的很好，都是真的。所以有时候对菜苗好的时候，在吸上就吃亏。对，漂亮，再一次缠身，连续的进攻。克丽娜这个时候完全是，章法有些乱掉了啊。好的进攻也开始缓慢起来，双方的体能目前消耗都是很大的。对手虽然你可以去主动，能用这个完全没有威胁性，有一场中。啊，刚刚那个看起来是像好，而且应该晋升的时候没有踢法，然后踢法也比较少。对，他是拳击冠军，可是没有把威力做出来。对，让他打不进内围了，所以拳法完全失败，对，不知道怎么打。他现在一定很生气，都不知道怎么接近他，气死了。好的，那么本场比赛正式结束，双方打的也是非常不错。让我们来看一下裁判的最终判定结果。OK， 让我们恭喜鄂美蝶拿下了这一场比赛的胜利，不愧是中国散打一姐。那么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感谢您的收看与支持，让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